爱莲说，作者周敦颐。水陆草木之花，可爱者甚蕃。晋陶渊明独爱菊，自李唐来，世人甚爱牡丹。余独爱莲之出淤泥而不染，举青莲而不妖，中通外直，不蔓不枝，香远益清，亭亭净植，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矣。余未菊，花之隐逸者也；牡丹，花之富贵者也；莲，花之君子者也。忆菊之爱，陶后先有闻；莲之爱，同遇者何人？同遇者何人？牡丹之爱，亦乎众矣。谢谢，这是张小。第二首是《陋室铭》。《陋室铭》，刘禹锡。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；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斯是陋室，惟余德馨。苔痕上阶绿，草色入帘青。笑谈有鸿儒，往来无白丁。可以调素琴，阅金经。无丝竹之乱耳，无案牍之劳形。南阳诸葛庐，西蜀子云亭。孔子曰：何陋之有啊！下面请郭辉女士给我们来一段昆曲《牡丹亭》。我呢，刚来啊，也有幸得见各位老师，非常高兴，感谢各位。今天呢，就是陈老师，就是说大家喜欢汉文化，我呢也很喜欢这个中国的传统戏曲啊、文化呀、诗词呀，说哎，正好大家这个感觉很契合啊，就知道我喜欢昆曲，就叫我给大家来那么一段，希望大家喜欢啊。好。
太明亮。